同学们，四年的河海时光，你们在学海无涯中求索前行，丰富了商学知识，在开拓创新中闪亮青春，拓宽了三科视野，在博采众长中完善自我，遇见了更好的自己。今朝再取星辰，希望大家牢记商学院求天下学问，做工商精英的使命担当，将小我融入大我，在未来的广阔天地中为国而谋，为民而策，绽放青春。同学们，又是一年离歌起，又是一年下当时，祝贺你们以优异成绩顺利完成学业。大学四年，你们见证了党的二十大胜利召开，见证了疫情防控下举国同心的磅礴伟力，站在两个一百年奋斗目标的历史交汇点上，希望同学们牢记党的教诲，立志民族复兴，传承河海精神，在大有可为的时代大有作为，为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献出青春力量。